大家好，今天我们来看下一台笔记本，这是一个华为的笔记本，这老哥也是才买了几个月就进水了，售后说叫他换主板，但是换主板要好几千，不划算。这笔记本还带指纹识别的，这是一个82代 i5 的 U， 老哥我修笔记本修了好几年了，但是华为的笔记本是第一次修。华为的笔记本我之前回收过一个二手的，拆机看过一次，其他的就没有见过了。现在我们打开看一下它的做工怎么样，因为是进水的，我们直接拆开看看里面是什么情况，希望可以修好，毕竟这是我第一次修华为笔记本。华为的笔记本不知道卖的怎么样，反正我修的比较少，小米的笔记本倒是修了好多了，估计卖的不多。我们拆开看一下，主板拿出来看了一下，可以看到这里的主板都烧糊了，烧穿了，这块主板基本上是修不了了。我看了一下这个华为的笔记本的做工，拆的时候感觉不太好，感觉有一种廉价的山寨感觉，就比那种山寨本感觉稍微好一点那种感觉，也表达不清楚。我不是特意黑它的，我也从来没有用过华为笔记本，这是第一次全部拆出来的笔记本，这应该是广达代工的。对比小米笔记本来说，我感觉小米笔记本的用料要好一点。这华为笔记本，我个人就看着外观是比较好，比较时尚，是挺漂亮的，但是感觉里面有一种浓浓的山寨机的那种味道，但是又比山寨机好一点，这是个人感受，大家仅供参考，不代表其他机型，我只是感觉这个机器的感觉。这里屏线啊什么都烧断了，像这种笔记本肯定是没有图纸的。我看了一下，这台机器已经没有维修下去的必要了，进水面积实在太多。我大概看了一下，有2、30处地方，非常夸张。这里主板这里不知道烧成什么屌样了，然后各种芯片全部烧掉，这里也是烧掉，这边全部腐蚀。最少有2、30处地方腐蚀，那真的是没有必要维修下去的必要了。维修下去成功率也非常低，稳定性也非常差，那这个机器就不修了。现在我想和大家交流一下最近几年网络上比较盛行的华为的这种议论，比如说有的人说华为是国产的骄傲，什么用华为就是中国人，不用华为就是卖国贼之类的。其实我觉得用华为也没有错，不用华为也没有错，用华为呢也不要有什么优越感。就像华为手机啊，它也并不是说全是国产，其实大部分的手机内部的部件全部都是国外的。就像华为的手机处理器什么麒麟980之类的，它其实也是采用别人的架构。什么叫做采用别人的架构呢？外国的处理器设计公司已经给它大部分都设计好了，然后它自己再稍微添加一点东西，然后自己命名，就像这个笔记本一样，叫做华为笔记本。但是它里面的 CPU 是英特尔的，显卡是英伟达的，主板呢是广达设计代工的。华为呢可能就给了他一些意见，说我需要这个样子的，然后这个风扇啊或者怎么样的，我需要哪样的，然后他们大概协商一下，需要一个怎么样的意图。华为呢估计呢就参与了一些这样的设计，当然肯定是比这个精细的多，我只是大概的比喻一下。其实现在的社会早就全球一体化了，所以说其实电子产品都是全球分工合作，屏幕啊肯定也是他采购的，充其量它就是贴了一个自己华为的品牌，估计样子呢是他们自己设计的一个想法。所以说大家买电子产品啊，其实就看一下它的配置啊、保修啊什么之类就好了，不要上升到太高的高度。咱们下期再见，拜拜。